需要看相或者批八字的原主，私信老师即可。在相学中，女人的鼻子代表的是夫运，若是女人的脸大鼻子长得小，则这样的女人多半已易嫁给穷人，婚后容易克夫，看钱看得比较重，常常把自己的伴侣看得死死的，完全一点的个人空间都没有，性格上也非常的强势，财运不佳，婚后的生活也只会越过越穷，完全都指望不上。与这样的女人结婚，只会拖累伴侣的后腿，没有太大的注意，自己过得苦，也会连累家人吃苦。需要看相或者批八字，可以加老师微信：66723319。